各位朋友大家好，欢迎大家来观赏我的视频，和阿里贝贝一起来练武功，学习 SOLIDWORKS 3D 绘图技巧，希望看完每集视频后对你有所帮助。各位朋友大家好，我们今天这个主题是这一个弓箭哈，这个尺寸稍微有一点复杂，但是应该也不会说很难啦，我们看一下哈，详细看一下它的尺寸大概是怎么样一个回事哈。我们看一下，我们从下面看起好了。这是一个10mm的一个圆柱体哈，它长度这边是13，两侧对称。然后下面有一个拱形的柱脚，宽度是10mm、它这边厚度是6mm， 这边 R 是28，然后它的中心距这个地方是25、然后这个孔下面这个10mm 的孔跟中间这个圆孔75，然后中间圆孔跟上面圆孔是25、然后我们中间这个圆孔呢，圆柱呢，外围外径25，内径是 15.8， 上面这个地方呢，它孔洞是 9.5 贯穿、然后这个半径是 R10、然后它中间呢，把它切了3mm 的切口，然后这个是它的厚度是15mm， 这个总长度是44，它对称中央，所以是22，然后中间这个宽度是38，看清楚它的尺寸以后。应该动手画没什么问题的哈。然后它这边注意，它有一个导圆角 R3， 就是这个部分，下面的部分还有这个部分，大概是这样子。好，我们一样哈，将这个图形先把它隐藏起来，然后我们重新试完一次给大家看。这个就是我们。事先绘出来的一个图形哈，它大概是这样子。你们看一下，状况是这样子哈。看了这个 3D 图档以后哈，应该不会说就知道它是整个结构是这么一回事。好，我们一样哈，将这个图档先把它隐藏起来哈，我们重新再试完一次给大家看哈。一样，开新档案，零件设计确定，然后我们一样选前基准面好了哈，我们从下面画起，画一条几何嵌扣线，中间一条。然后旁边也画一条，我们先画一个圆，然后偏移6mm 哈，好，然后我们看一下它 R28，也就是说R28 就是56了哈，是56mm，然后它
这个半径离这个地方25，好，然后我们再画一个，这个好了，从这里到这里下来，哎，没有画到。再选择一次，矩形，现在这个地方跟这条线相切，好，那选择近色图源，选择这个地方，近色，好，然后不要的部分把它修剪掉了哈。这个宽度38 Enter， 然后这个看一下，这个跟这个中间距是75，把它画到75好的了，也就是说智慧型尺寸这里到下面75mm， 75 好，然后我再看一下这边到这边中心距是25哦，然后中间9.5是R10等于R20的哈，9.5，25好，从这里一样画一个狭形草，现在这里随便的，从这里拉到这里，好，再画个。画个圆形，智慧型尺寸，它这边是9.5，背面是10mm，好，然后智慧型尺寸这一点跟。这一点跟下面距离是25，真的，应该对的，我们看一下。好，我们将这一点。这一点拉到这一点，好，好，25 75 25，对，25 75，就这样子。那这样子哈，我们从中间这个地方先把它长料出来，
这边是十米，然后这边是十五米。好，我们先长掉，先长填掉。一个是十米哈，就是这个部分，这个部分，这个部分。给电伸出两侧对称，还有这个部分，这个部分是，还有这个部分，哎，好，十米，第二部分哦，再来。一样要全基准面，我们要用这个参考图片。参考图片哈，我们这个地方长料哈，特征生长填料是十五米，十五米，给电伸出两侧对称哈。再来哈，我们用右基准面一样，我们从这里画出，画起来，看一下哈，二十五，然后这边是十米哈。是十米，从这里选择智慧型尺寸十米 ，Enter。好，这边是二十五 ，Enter。好，这样子两个都出来，我们两个我们分成两次生长填料哈，生长填料。决定深度两侧对称，这些能够看一下，这边是四十四，好 ，OK， 好，这边出来了，再来一次哦，一样。右基准面一样哈，我们用这个地方参考图片，特征生长填料，给定深度两侧对称，这边是七十五mm，看一下，七十五，对 ，OK， 就是这个地方哈。再来，我们中间要挖个槽哈、哦，我们也是一样，右基准面好了哈、哦，从这边重新填，我看一下它多少，十五点八。那个草是三米，OK， 这个新尺寸，这边是十五点八米，然后呢，它中间有一个，从这里开始画，好，这个宽度呢，这个新尺寸。要求是三米，好，那再把它除掉就好了哈。特征生长除掉，我们给定是两侧对称哈。首选轮廓，当然是这个部分，还有这个部分，还有这个部分。
个部分这样就出来了。最后这个地方还要再除掉一下，同样，右基准面 ，OK， 参考图源，特征，涂掉伸长，给定深度，两侧对称，这边是49。最后呢，我们整个图形这样就出来了。最后一个要求，它是 R 角 R 三，哦，就是这个部分，还有上面这个部分。OK， 我们先，最后我们还有一个步骤就是圆角哈，它是三面立。选择这个圆角相次哈，这一个圆角分成几个步骤来做。第一个圆角再一次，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、再来七。最后一个步骤再一次哈，要沿着上次选择这个地方，好，整个、大概都 OK 了。好，最后我们再给它上个颜色，一样哈，我们选择金属，选择黄铜。这个颜色就非常的漂亮了。最后一样哈，就是检查这个尺寸，看一下，56、28、25、75，这边25，里面9.5，外面是20。这个厚度这边是15，里边这个厚度3mm，这个地方15.8，外面是25，这个长度44mm。整个这个尺寸哈、都正确，应该量一下这个尺寸，这边是不是13？对啊，13mm，对哈、好，我们今天图档就示范到此结束，谢谢各位观赏。OK， 今天的绘图视频已经结束，希望看完这集视频后对你有所帮助。在 SolidWorks 3D 绘图技巧上，若有任何问题，欢迎来信，我懂的事会尽量回答你。若你有更好的绘图方式，也请你告知指教。正所谓教学相长，看得越多，学得越多。喜欢我的视频，记得订阅，点一下赞，帮我加油打气，按一下右边的小铃铛，有新的视频就会通知你哦。